刚带着梦航去超市转了圈，买了点鸡蛋，买了点肉，购了点物。回来看这天就是阴阴沉沉的，马上就要下大雨了。看今天报着是有雷阵雨，然后连续4天都有雷阵雨，只有1天是晴天。今年这个天呢是不太给力啊，老百姓都没法晒花椒。像之前往年这几年都是挺正常的，最起码每天都能晒干花椒吧。你看，就今年有好多看我视频的朋友给我打电话问我这个烘干机在哪儿买的。你这个天没办法呀，要你不晒都捂着都烂掉了。我们家这个烘干机也是排满了，今天我们家用，后天邻居家用，大后天那个邻居家用，就挨着都排满了。所以这个烘干机还是挺有用的。当然我不是做广告啊。看对面山上都被那个云雾给笼罩了，看是那个高速公路这个口像不像南天门啊？看上边已经是跟天上的感觉一样了。爸爸，哎，今天中午吃什么饭的？你想吃什么饭嘞？彩色辫子。彩色辫子？等改天给你捏吧，这捏不出来。现在这种天对我来说是非常烦人的，要么你就别下，要么你就下的大一点。你看我是到底是在家做饭呢，还是去地里做饭呢？我整的我是没法选择呀。不管了，先把这个肉给切出来吧。这个雨都是下一阵儿，一会儿就看着又晴了，下一阵儿又晴了。这个小葱彻底被我是薅秃了，基本上是就没有了，只有零星的几颗。再拿点当调料吧，只能等这个我妈后来又重种上再等它再长出来吧。刚开始我以为买的这个五彩泡椒是被商家给坑了，就一种颜色，发现今天它终于变颜色了。你看底下已经成了这种红色了，然后上边是这种色，还要变成这种紫色的，应该就是好几种颜色吧。爸爸，这个小辣椒太美了。爸爸，我来生活，我是生活小兔崽子。你是生活小兔崽子？来，我教你吧。你看，先整上那个籽，先把这个籽先点着，点着以后再放那个小菜，放小菜还有这个，你知道这是什么不知道？玉米知道，这个烤着的嘞。这个生长火，然后再放上多菜。这3个人还加上1勺油。爸爸，你上炒肉，到地里切肉啊！冻一大锅的肉。你在那儿这家来也回来了？这个天也来学的不行吗？本来我是想着炒完肉，然后去地里做饭的。你看这天已经下大了，一会儿我爸妈就回来了，先磨上米吧，改变一下思路吧。家里还有好多这个西红柿，都是自己种的这种西红柿。单独炒一个西红柿、青椒，再炒一个菜吧。这个小菜园这所有的菜都已经没用了，摘的这个长豆角都已经干了，黄瓜呢还是叫什么苟延残喘，最后都已经枯萎了，还结了好几个黄瓜，最后这几个黄瓜也摘了吧。我们把黄瓜也炒进去。这个大黄瓜是没用了，你看长了多大，已经是老的不能再老了。再来这摘几个青椒吧。你看这个西红柿也是，隔几天就红了，就是我们就是没菜的时候它是不结，等结出来的时候就顾不上吃了。现在我拍摄是学精了，只要下雨天拍摄，把这个摄像机用毛巾给它包起来，这样就是防止淋坏了。已经坏了2次了，就是被雨淋坏2次了。有的朋友说你这个就是拍摄，明明知道下雨还硬是拿着摄像机去拍，那不是傻子吗？其实有时候也不能说是傻子，有时候就是说一种敬业的表现吧。这个第一次淋坏这个摄像机，就是我去拍那个一个古庙吧，因为到那个地方了，那个雨下的是越来越大，根本没有停的迹象。但是你已经到那个地方了，你不可能一直等到最后啥也拍不了，所以只能硬着头皮这样去上了。红生的也是跟洗了澡一样淋透了摄像机，然后最后拍法也坏掉了。抱着今天是有雷阵雨，看这个雨现在是下的越来越大了，我爸妈还没有回来估计都淋湿了都。啊，热了，你个路上来过也过不来，都衣裳都湿了，那就麻烦。没俺苞米了我。本来我是说差点要去地里这哈吧，你这不行。你停那就起来就不行，要进这白屋穿衣裳出来。反正家里有什么菜就炒什么菜，西红柿、白菜、黄瓜、青椒，还有蒜苔。弄个油。这个油怎么弄的？就炖了8锅油，准备吃油来。那今儿上饼长这个油了吧？咋就是吃油嘛？就是吃油再炒点菜嘛。
酒都吃油了，你支开我儿子来，你这来啥子正呢？你下来就瞧着2步正的就到我学来了，走啊走啊又返回来，又撇上小雨点又这得又学来了。这回瞧着呀不行了，这个天走吧，你看你这回来你又到不学了。你不是提了你娘你不是不这么这好几年？怎么不知我家这来？哦，那不稀的了个，瞅这吧，你下场什么？你凭啥下场他们？你不是瞎炒样式的炒出浆来吗？哎呀我也学成你这个样式的瞎炒浆了。这个光样式的就够出来支开，你就添了那些菜。我光不少了，我还准备长了啥也来，我别长了。这个要光在炒上啥是给这个平民嘛就不吃。哪儿变炒菜了？你钱来了你别炒，你瞧干多少菜？你稍微是一配就多了。这个还不得吃正儿来，人家说多赢了嘛。说多赢也吃不着。看这个天说清就清了，山也已经露出来了。爷爷，出来吃饭。这个头叫面条子不来吗？是吧？嗯，这个跟炒的卤的一样，一放西红柿就是跟卤的一样。吃肉吧。你那个丢在这，我放到冰箱里就热了。鸡的有，哎呦，多专门炖了一锅这个。完这个就够吃。带这好本来。你吃了什么饭爷？俺今儿上一说吃烧饼来，在地里这边弄的骨啊，没有家在。啊，就是我是弄烧饼或者炖点油，饼烧饼夹住油这儿吃来。哦，还像那儿嘞。啊，这会炖的油到的又学来了，你看。说今儿像牛鱼那么吃。牛鱼那么这样了吧？这个生包的没有，没有一点。今儿好了一天曹操。多吃点饭的小长虫才能回来。吃的少了回不来。吃少他就回不来了。对，还有。一二抬抬吧。一二抬抬吃的。他这样子的，那会儿我小时候送回来，你就听一会儿。